旅客院嚟嘅，我叫丁凡。哎，我们是广东粤剧院的，我叫林锦平，他叫丁凡。好，请坐，请坐。下面介绍一下，我是中国青年艺术剧院的演员王景瑜。这位也是中国青年艺术剧院的演员，我叫李辉。好，下面再过来介绍。来，我是中央民族歌舞团的，我叫蒋大为。蒋大为。对，我是特别有香港赶来的艺员奚秀兰。啊，我是中国轻音乐团筹备组的李谷一。李谷一，李谷一，亲如姐妹一样。对，我是从天津来的于淑珍。一听这味儿就知道，跟蒋大为是老乡。对，都是天津的。我是来自香港的张明敏。张明敏先生。我是相声演员赵岩。好，下面我来介绍咱们两位经济界的人士。您来。我是京剧演员谭元寿，谭派老生。我是京剧花脸演员方荣祥。袁老师，大家对您是只闻其声未见其人呐。评书演员袁阔成。哦，啊，咱俩这桌了，从您这儿介绍开始。我是上海越剧院演员王文娟。啊，您的龙啊，对对对，您的阿姨，您的龙，龙您的姨，您的您。第二位我熟悉，是我们的同行。对，自报家门呢。我们是北京八一电制片厂的，我叫朱时茂，陈佩斯。我是，小伙子声音大一点。朱时茂，陈佩斯。黑龙江省歌舞团歌唱演员郭颂。郭颂，专门唱东北民歌的啊。这位，我是上海舞剧院的毛胜宁。啊，毛胜宁同志。啊，这。啊，这是哑剧演员，实验话剧院的尤本昌同志。尤本昌，好，哎呀，荣老荣老，给您来拜年来了，您过年好，您请坐，请坐。再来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的晚会指挥杜鹏同志。这里有三位体育界的人士，请他们自己介绍一下。我是李富荣。李富荣。我叫张世林。张世林。我是宋世雄。宋世雄。你这个速度就是快，唰啦就过来了。来，我是来自大西北的歌唱演员苏萍。苏萍。专门唱青海花的撒拉族的演员。我是上海芭蕾舞团的沈小岑。上海人。上海人，沈小岑。我是安徽省黄梅戏青年演员，我叫马兰。他叫马兰，是我们马家的新秀啊。这位大家熟悉了，相声演员李文华。我是黑龙江省杂技团的滑稽演员李春来，这是我的助手郑雨琴。来，我是中国广播艺术团的殷秀梅。殷秀梅。我是英气功演员叫侯淑英，这是我的孩子叫侯伟，那是我的女儿叫侯春雪。啊，一家子都来参加表演了啊。我是总政歌舞团王碧云。啊，这是台湾籍的。对，台湾同胞。哎，台湾籍的演员啊。阿元，这二位，这两位大哥，这是黄思禅，还有李大为。对。好，主持人，时间呢？快到了，快到了啊！时间到了，啊，八七六五四三两幺。好，春节晚会现在开始。